14号，美军航母打击群被证实开赴中东，美英也正从中东军事基地撤出其人员。美国是否即将对伊朗再次发动打击呢？伊朗方面宣布进入最高战备状态，面对可能到来的打击，伊朗有着什么样的计划？以色列一反常态，建议美国暂缓打击伊朗，这背后又藏着什么真实目的？就这些话题，我们演播室里今天请到的是中国现代国际关系研究院中东所副所长秦天和特约评论员苏晓辉，欢迎两位。首先呢，我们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美伊双方的最新动向。随着美军加紧调动，伊朗上空昨夜今晨再度战云密布。然而15号，据24小时飞行雷达网站消息，伊朗领空在关闭近5小时后重新开放，一些航班开始飞往德黑兰。伊朗15号凌晨发布航行通告，宣布暂时关闭领空，随后又将关闭时间延长至当地时间11时30分，仅允许获得正式许可进出伊朗的国际航班通行。此前不久，美国总统特朗普曾表示，由于伊朗方面的变化，美方将观察事态发展并拭目以待。不过，他没有排除美国采取军事行动的可能性。据美国全国广播公司披露，特朗普表示，他希望对伊朗的任何军事行动均为快速决定性打击，而不是一场持续数周或数月的持久战。几天来，白宫一直在火上浇油。路透社14号援引3名未公开国籍的外交官的消息报道，美军驻卡塔尔乌代德空军基地的部分人员被建议于当地时间14号晚之前撤出该基地。卡塔尔方面也在当天证实这一消息，并称相关举措是为应对当前地区紧张局势。有2名欧洲官员透露，美国可能在未来24小时内进行军事干预。一名以色列官员也说，特朗普似乎已决定进行干预，但干预的规模和时间仍不清楚。不过，伊朗一名知情官员同一天指出，美国此举可能是对伊朗发动的心理战的一部分。值得注意的是，目前中东没有美国航母战斗群，美国在该地区只部署了6艘军舰，包括3艘导弹驱逐舰，2艘在波斯湾，1艘在红海。白宫方面14号表示，美军林肯号航母打击群正从南海驶往中东的美军中央司令部责任区，完成这项工作大约需要1周时间。对于目前日益紧张的局势，伊朗外交部长阿拉格齐14号敦促美国政府避免犯去年6月发生的错误，并表示外交途径才是更好的选择。My message is do not repeat the same mistake that you did in June. If you try a failed experience, you will get the same result. 与此同时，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航空航天部队司令马吉德·穆萨维14号表示，伊朗当前处于最高战备状态，导弹储备量自2025年以来有所增加。同一天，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总司令穆罕默德·帕克普尔说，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作为一支强大的武装力量，目前已做好充分准备，将对敌方的任何误判做出坚决回应。对于美国再次袭击伊朗的目的，美国总统特朗普13号在接受采访时更是直言，他在伊朗的最终目标是赢。And this strong action you're talking about, what's the end game? The end game is to win. I like winning. 地区局势日趋紧张的形势下，是否对伊朗发动军事行动，美国政府高层的意见并未统一。《华尔街日报》等美国媒体报道，尽管美国总统特朗普倾向打击伊朗，不过以副总统万斯为首的一些高级官员倾向于先尝试外交手段。一些美国国会议员也认为，现在打击伊朗会起到与美国图谋的相反效果。就像刚才短片当中所提到的，昨夜今晨很多来自中东方面的消息呢，都让人是感到非常的担心。现在就连路透社这样的媒体也都在预测美国对伊朗的袭击可能已经是迫在眉睫了。但是我们看到时间不过24个小时啊，《纽约时报》等等美国媒体就透露说，已经离开乌代德基地的美军部队现在准备返回，而且远程轰炸机的战备状态也已经暂停了。秦先生，您觉得在这些军事方面的调动究竟是白宫的烟雾弹呢，还是说美方真的打算在打击伊朗这个问题上紧急的踩一脚刹车？现在美国要打击伊朗的这些信号，我觉得确实它有它的矛盾的地方。如果你去看的话，其实感觉上是马上要打，但是左等右等又还没有打。我觉得这个本身反映了美国在
对伊朗采取军事行动方面，它的一些顾虑，或者说它的一些矛盾之处。那么从大的方面来讲，从结构性或者战略性的考虑来讲，我觉得美国对伊朗动武的这种动力，它是真实的存在的。你比如说，我们知道，今年的年初，岁末年初，伊朗是国内爆发了这个大规模的抗议，也造成了一些人员的伤亡。这个被美国视为千载难逢的一个良机，他是希望去干预伊朗国内抗议的走势，把这场抗议变成一场颠覆伊朗政权的运动，所以他愿意采取一个军事介入的手段来推动抗议向对美国有利的这么一个方向来发展。那么除了抗议之外，我们也知道，去年底的时候，其实内塔尼亚胡曾经访问美国，和特朗普进行了这种对表。其实双方是在打击伊朗的导弹这个问题上是达成了一定的战略共识的。所以美国本来就有要打击伊朗导弹能力的这么一种动机在其中。那么这是大的方面，但是从微观或者技术的层面来讲，美国它也是有顾虑的。你比如说，我们知道这几天伊朗国内的这场抗议其实已经逐渐平息了。那么你在抗议已经平息的情况下，你再去动武，那么可能是已经错过了这个时机，起不到什么效果的。另外，特朗普本人他是非常注重这种军事干预的性价比和成本的。我们知道，2025年6月的时候，12日战争，那美国是在以色列已经干了大量的脏活之后，他才去轰炸伊朗核设施的。那么这次可能美国要打头阵了，那么这也让特朗普政府感觉有些异样。所以我觉得美国在对伊朗动武的这个时机或者它的方式或者力度上，它还是有很多的犹豫和考虑的地方。我们来关注一下特朗普的一个表态也就是刚才片中提到的，对于美国要如何来打击伊朗呢？美国全国广播公司报道说，特朗普要求对于伊朗的打击要迅速且具有决定性，要避免陷入数周或者是数月的持久战。我们看到这些举动，很显然白宫是要重复之前的成功的经验要速战速决。小辉，你认为这样真的就能够起到颠覆伊朗政权的作用吗？还是说白宫还有别的目的呢？确实我们会看到美国的意图就是要实现政权更迭，但是呢，前提是要考虑到性价比。刚才秦老师所提到这个关键，所以是要以较小成本来实现自己的目标。其实我们会看到，伊朗长期以来一直是美国的眼中钉。那么以压促变这个目标，美国已经毫不掩饰。但是呢，我觉得现在美国谈到这个快进快出打法的时候，首先我们想到的是今年1月3日，美国对委内瑞拉发动的突袭之后，美国一直强调这一次军事行动是经过批准的。是做好了准备的，在行动过程当中，美军伤亡极低，还达到了颠覆政权的目标，所以强调这次行动的性价比。但是呢，现在很明显，针对伊朗，美国是希望通过军事行动来加剧伊朗国内的矛盾，伺机而动。但是如果呢，军事打击行动一旦出手之后，最终是造成伊朗国内反美反以的情绪进一步的上升，反而呢是这个促进伊朗国内形成了更广泛的团结，甚至呢是稳固了伊朗政权。这当然是美国所不想看到的，是认为呢这是以较大的代价，反而没有实现目标。那同时我们会看到，美国这种快进快出的战术，应该说它的声势更大，而效果呢是存疑，或者是说呢声势实际是大于实效。其实此前我们讨论过，现在美国政府的对外政策当中，它的这种进攻性不仅仅是对委内瑞拉发动打击，那么还有这个夺岛的企图。现在呢还不断的对伊朗在进行军事威慑，但是我们会看到这种进攻性的叙事当中，强调的是美国一旦动用军事行动就可以实现目标。但是呢，我们会看到，针对委内瑞拉发动行动之后，并没有完全掌控委内瑞拉的能源命脉，也没有最终完成政权更迭。所以这个时候，如果贸然对伊朗出手，对于美国来说，这种咄咄逼人是不是能够达到目标？或者说美方的行动和结果之间的差距是不是非常明显？这是美国必须要考虑到的一个因素。更不用说呢，很多人在提醒美国政府，伊朗不是委内瑞拉。其实无论美军想要怎么打都要考虑到现实当中的一些军事方面的部署。刚才短片当中也提到了，其实现在美军在中东地区是没有航母战斗群的。我们也顺便的查阅了一下美军的航母现在在全球部署的一个情况。现在呢，美军在全球只有3艘航母处在部署的状态。这其中正要赶往中东的林肯号，大约需要1个星期的左右才能够抵达中东地区。那么就现在这样一个部署情况来说，小辉，你认为美军到底是要等到林肯号到位之后再动手呢，还是说现在最近几天就会发动奇袭，打伊朗一个措手不及的可能性
会更大一些。您怎么看这个问题？首先我的判断是，航母的部署确实是一个影响的因素，但不是一个所谓充分必要条件。其实我们看到的现实是否对伊朗动手，现在美国国内有不同意见，美国在进行权衡。其实反映出的一个实际的问题是，现在美国很难复制去年6月份针对伊朗的突袭行动。那么说到影响行动的要素，其实刚才秦老师也提到，去年6月份6月13日，以色列已经针对伊朗发动打击行动。那么当美国在6月21日出手的时候，其实是在交火的过程当中，或者说呢，以色列对于伊朗在军事方面已经构成了重要的牵制，才方便美国得手。而另外我们会看到，当时呢在谈判的问题上，谈判无异于是美国来掩饰自己军事动作的一个所谓的这个掩饰或者烟幕弹。对于这个谈判，伊朗是一直有期待，而美国呢也是不断的在与伊朗在推进相关的谈判，直到6月13日以色列动手之后，才打断了谈判进程。而同时，当时我们会看到战术上，美国是声东击西。此前呢，美国在亚太方面进行战机部署，一度有这个准备动手的这种前期的准备，但是呢，最终的突袭是从太平洋方向，是从大西洋方向发起，没有从太平洋方向来进行。这对于伊朗来说呢，某种程度也构成这个准备不足。所以现在我们会看到，美国已经开始打明牌，已经在对伊朗发出这个军事威慑的时候，那么它后续的打击目标如何来选择？是还选择3处伊朗核设施，还是有进一步的目标？现在呢，美国并不明确。所以对于美国现在的行动，美国一方面是在咄咄逼人，而另外一方面呢，很明显要避免陷入战争泥潭。大规模的地面作战并非美国的选择，同样的，美国也要考虑到中期选举等国内的政治议程。那我们就来看一看伊朗方面的情况哈。现在伊朗方面呢，在14号宣布说，伊朗全国现在进入了一个最高战备的状态，而且说呢，2025年6月份遭到损毁的那些设施已经修复完成了，而且还威胁说，如果遭到美国方面的袭击呢，那么美军在中东的基地就要成为报复的目标。秦先生，根据您的观察，您觉得相比大半年之前，现在伊朗的防御准备工作进行的怎么样了？现在伊朗能够防住美军或者说以色列方面的这种袭击吗？他们对于这种可能会进行的这种反击，能不能对于美国和以色列构成一个威慑的效果？我觉得面对美国动武的这种威胁吧，那么伊朗主要采取的无非是2种姿态，一种就是专注防守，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因为最好的防守其实是进攻了，所以就采取反击的这么一个姿态。我觉得对于从伊朗国家的实力来说，那么它的防守能力实际上是弱于它的反击实力的。那么你去看2025年6月12日战争时候的情况，那时候伊朗的防空的体系实际上已经被以色列摧毁到了非常很大的程度了。那么经过这个大半年时间的恢复，那么伊朗虽然能够找回来它一些防空的能力，但是我相信它的防空能力和美国的这种空袭的能力其实还是存在代差的。所以我觉得光靠防守，我觉得伊朗防不住，所以他还要考虑这个反击的这一招。那么反击，伊朗手上还有一张牌，就是它的导弹，应该说还是能够对美国形成一定的震慑的。我们还记得，就是2020年，当伊朗的革命卫队将军苏莱曼尼被美国打死的时候，他实际上是向伊拉克的美军基地发射了多枚的这种弹道导弹，是对美军有一定的震慑的。那么另外，他和以色列的交手之间，也可以看到伊朗的导弹还是拥有一定的威胁力。但是我觉得伊朗在反击的时候，可能要把握好这个度，因为这些中东的美军基地啊，主要分布在阿拉伯国家。如果它的反击过度了，有可能招致美国更大的这种反击，那么也有可能引起阿拉伯国家的反感。所以对于伊朗的反击而言，我觉得它也是一个兵行险招。那么从我们刚才这个分析来看啊，美国和以色列想要颠覆伊朗政权的野心是丝毫没有减弱的。那么如果从长期的角度上来看，秦先生，您觉得伊朗该怎么做？要稳住大局的话，当务之急又是什么？我觉得首先对于美以的这个咄咄逼人的威胁，我觉得伊朗还不能够去轻易的和美以去进行血拼或者死磕。那么这个不能够避免这个伊朗的这种劣势。那么伊朗还是要扬长避短，他还是要尽量的为自己争取更多的这种调整、休息、喘息的时间。那么这里面它可以去补充它的这个导弹的库存，那么可以去总结它之前的这些教训经验，那么也可以去
改造升级它的这种国家安全战略。那么这是非常重要的一块。另外一块，我觉得非常重要的是，伊朗需要把国内的这种问题和国外的这种威胁统筹起来去处理。我们知道，伊朗的抗议中已经显示出它国内是有一些不稳定因素的。那么，美国、以色列恰恰是利用了这些不稳定因素来对伊朗去进行军事干预。所以，未来我觉得伊朗需要以一种综合性的视角来一体地对待它的内忧和外患。确实哈，我们看到现在美国和以色列呢对伊朗步步紧逼，也导致了地区局势日趋的紧张，引发了国际社会，尤其是中东国家的广泛不满和深切担忧。具体情况，我们再来看一条短片。联合国安理会将在当地时间15号下午就伊朗局势举行紧急会议。联合国秘书长发言人迪亚里克此前曾表示，联合国对围绕伊朗局势出现的动武言论表示担忧。迪亚里克强调，所有联合国会员国都必须推动外交努力，而不是发表动武言论。美国《华尔街日报》13号报道，沙特阿拉伯、阿曼、卡塔尔等海湾阿拉伯国家近期一直在幕后游说特朗普政府不要对伊朗发动军事打击。这些国家向白宫表示，假如美国试图推翻伊朗政权，石油市场将被扰乱，这将最终损害美国经济。海湾国家最担心的是其国内稳定会受影响。另据消息人士透露，这些国家中，沙特已经向德黑兰方面作出保证，不会卷入潜在的冲突，也不会允许美军利用其领空对伊朗发动空袭。另一方面，美国全国广播公司14号披露，以色列官员私下向白宫建议暂缓对伊朗大规模打击行动。一方指出，美国此时对伊朗发动打击，可能不会导致伊朗政权更迭，并建议美国采取其他形式的行动，进一步破坏伊朗政权稳定，削弱伊朗政府，直至更大规模打击可以成为决定性因素。与此同时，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埃菲德夫林14号晚在社交媒体发布通告称，过去几天，以军总参谋长一直在进行持续的形势评估，并指示在各防御体系中加强准备。目前，以军正全面监控局势，并已做好应对任何可能发展的准备。通告呼吁外界仅依据以军官方发布的信息，同时指出，目前以色列的防御政策没有发生任何变化。我们看到，对于美国和以色列打算对伊朗再次动手呢，毗邻的海湾国家其实是最为担心的。那么，《华尔街日报》在13号就报道说，现在像沙特、阿曼、卡塔尔等海湾阿拉伯国家，近期就一直在幕后来游说特朗普政府不要对伊朗发动军事打击。报道说呢，这些国家担心整个世界的石油市场会被扰乱，而且呢，他们国内的稳定也会受到影响。小辉，你认为海湾国家的游说能不能够起到作用？首先我们会看到海湾国家的立场非常明确，现在呢是避战求稳，而且呢试图影响美国最终的决策。首先呢，阿拉伯国家想和美国在谈安全的问题上谈到的是，一旦美国动手，那么后续的影响不仅呢威胁到美国在中东地区的军事存在，也会威胁到这些海湾国家自身的安全。那么说到伊朗的回击，那恐怕呢像卡塔尔、乌代德空军基地等，都是伊朗可能进行报复性打击的目标。那么对于这些海湾国家来说，必然要承担极大的风险。那么同时呢，说到他们影响美国，是因为我们会看到，在美国的整体的中东布局当中，确实非常重视海湾国家。首先呢，看重的是他们经济方面的实力。美国现在呢，希望更多的海湾国家能够对美国所谓重仓下注，也就是对美进行投资。大家肯定还记得，此前呢，美国总统对沙特进行访问，沙特承诺对美国投资1万亿美元。那么美国希望呢，能够落实投资，落袋为安，同时呢，也希望自己的地区盟友能够分担安全方面的风险，但是不意味着他们首当其冲要这个面对风险和挑战。而另外呢，当这个海湾国家试图做美国工作的时候，还在提醒美国可能会遭受到的反噬。这个反噬不仅仅涉及到美国在中东的这种军事方面的存在，一些基地，还涉及到的是，一旦能源市场出现变化，油价波动的话，会加剧美国国内的通胀，会进一步的激化美国的国内问题。除了海湾国家之外，我们看到值得注意的还有以色列的态度。我们可以一起来看一看美国全国广播公司近日的一个报道这个报道说呢，
以色列担心美国在此时对伊朗发动打击，可能不会导致伊朗政权的更迭，因此呢，建议进一步要先破坏伊朗的稳定，削弱伊朗政权。他们劝美国要慢慢来。实际上，您认为，以色列这是想要干什么呢？如果现在不打的话，是不是就意味着伊朗和以色列之间的矛盾可能会贯穿整个2026年的始终？那我觉得，相比于美国这次在伊朗问题上的这个大张旗鼓，那么以色列相对来说是比较低调的。但是这个并不意味着美以在推翻伊朗政权、削弱伊朗政权这个根本目标上有什么不同。但是说明以色列的具体的一个做法方式，它和美国还是有区别的。我觉得对于近期的伊朗事态，以色列有2个基本的立场。第一个就是他觉得军事干预的效果可能不见得太好。那么他认为现在的军事干预可能推翻不了伊朗的政权，同时还可能像12日战争那时候那样，起到这种反效果，可能把伊朗民众还推高了他们的这种爱国的情绪。那么从这个角度来说，以色列他不准备在军事干预上冲在前面，他是把美国挺在了前面。那么第二个，我觉得以色列他仍然没有放弃，甚至还在加大力度对伊朗国内的这种渗透，还在引导伊朗的这种抗议的局势的进一步的升级。那么他还在破坏伊朗统治集团的团结，他还在干扰伊朗民众的这种心态。那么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我觉得可以说以色列毕竟它比美国更接近中东，它就处在中东，它更了解目前伊朗所处的这种状态，而它的这种缓缓图之这种策略，实际上对伊朗的这种威胁伤害，可能要比美国大张旗鼓的做法还要大。我觉得可以预期，2026年伊以之争还是中东地区地缘斗争的一条主线。那么以色列现在去颠覆伊朗、去削弱伊朗的这种企图心，其实是更强了。实际上，我们可以观察到在过去的几个月当中呢，其实现在中东地区的局势已经在趋于稳定了。但是，就自从内塔尼亚胡的最后一次访美以来呢，我们看到形势是急转直下的从威胁对于伊朗动武到一起来退出各种国际组织，可以说现在美国和以色列的步调显得越发的一致。小辉，你认为从战略的角度上来看美国和以色列为什么对于搞乱中东就这么的乐此不疲呢？表面上来看呢，双方步调一致，或者说呢目标有高度的同质性，也同时对中东局势产生了负面的影响。但是呢，如果从实质来看，我倒是认为呢，美国和以色列现在是各取所需。首先，我们看到的现实是美国的安全战略已经出现了范式变化。我们多次关注的是美国新版国家安全战略报告当中涉及到的一些核心内容。大家看到的是，美国已经放弃的是全球主义，而是要以本土为中心，是要以利益为导向。那么同时，美国强调的是，在这个美国认为战略利益已经下降的没有那么重要的地区，那么美国是要减少军事部署，是要减少干预。那么说到什么地区它的重要性下降，中东显然是美国要进行收缩的一个区域。所以此时呢，美国在中东地区即使要采取军事行动，是要达到极大的目标，是要注重于这种利益导向。但是从以色列来说，以色列则更多担心的是，在美国范式之下，自身的地位会有所下降。那么说到以色列和伊朗之间的关系，确实我们会看到，此前以色列不断的与美国进行沟通，强调呢，以军在准备军事行动，是要获得的是美国的默许和支持。好的，感谢2位来到演播室给我们做出精彩的解析。我们的节目稍后继续。毫无疑问，美国近期的霸道行径将其干涉伊朗的野心暴露无遗。如果美方动用军事手段，无疑将引发更为严重的连锁反应。中方一贯主张遵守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国际法，反对在国际关系中使用或威胁使用武力，反对将本国意志强加于别国，反对世界倒退回丛林法则。